元太一样与老婆闵孝琳2014年因合作歌曲《凌晨一点》结缘交往。两人2018年结婚之后育有一子，虽然两人非常低调，但感情十分甜蜜。日前太阳推出新专辑《回归乐坛》，今日官方公开了《Down to Earth》纪录片的预告片，没想到里头竟出现许久未露面的闵孝琳。只见影片中，太阳对闵孝琳唱着新曲《Seed》，唱完后两人相视而笑，甚至还有短短不到一秒的拥抱画面，十分甜蜜。两人难得放闪的画面让粉丝们激动不已，也全都被闪瞎了。